我带你去一个地方。去哪里？看帅哥吗？要小声一点啊，不要等下被老板听到了。不是你带我来这干嘛呢？终于可以一起招牌统一了，觉得很感动。虽然换下来旧的有点惨不忍睹，也没有惨不忍睹，但是就觉得很棒。就是从之前一间店，现在开始大家统一换招牌的时候呢，就发现一些旧的招牌可能撑不住，所以你的建议是都要换掉的意思吗？其实发现了一些问题，然后及时更新，我觉得都是一个很棒的开始。你可能这要拉。那这样他是不是又进去了？你是哪里的？哦，你中文讲很好呢哈。谢谢，谢谢。虽然我们招牌已经换了，但是服务一样加倍。手机有任何问题啊，都可以来找我们。